今天呢，要来跟大家聊一聊，其实，在家庭当中呢，妈妈常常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常常呢都担任一个家庭的重要支柱。但是你知道，支柱也会有要生病需要依靠的时候，像前一阵子啊 ，S.H.E 里面的 Ella 其实就有在这个媒体上面有提到，她其实生完小孩之后开始有尿失禁的困扰，所以我觉得女性真的很伟大。你看我们生完小孩，我们到底要牺牲多少？真的，我跟你讲，生小孩不只是那些影集，就是不为人知。你要想，还有肚皮松，还有脸垮，这所有的事情都是算在生小孩这件事情上面。没错，所以今天就要来跟大家聊聊喽。所以两位也是有经历过这种难以启齿的这种困扰，对不对？我觉得年轻生小孩还好，所以我第一胎生完没有什么太大感觉。我第二胎生完，我觉得生完之后状况很多就譬如说，我觉得我的好像那个膀胱就松了，还是下垂之类的，脱垂之类的。但我有一次真的是自己吓到，我就是穿短裙，跟我的几个3、5好友，我们吃完饭，我们在餐厅外面聊个天，大家准备招车，在等车来。对，然后我还是穿短裙哦，然后我就记得我们大家这样围一圈在聊天，然后我就就这样子滴顺着我的脚，真的我不骗你，我自己吓到，因为我是没有感觉，它就流下来，而且我是穿短裙。那一次我真的是有点吓到，因为我是不自觉的，我完全没有办法 hold 住它，自己放太松了。你是自然产剖腹产？我是自然产。我告诉你，你们以为只有自然产有这个问题吗？剖腹产也有同样的问题。我就是剖腹产，然后大家都想说，哎，我25岁生小孩，说很年轻嘛，一定不会，肌肉都很紧致啊，应该还好吧？而且你恢复过了，紧致25岁生完第一胎过了一阵子，我有忘记，反正就是某一阵子的时候，就是大家聚会一样，就笑啊，笑的时候他还在笑，哈哈哈哈，然后就突然飙出来一些，然后我瞬间笑容就收住了，因为我觉得太尴尬了，当然没有人知道，对，而且还好，其实可是自己也会吓到啊，对，真的会吓，想说第一胎胎就这样了，然后我就想说，天哪，我现在在漏尿，我在震惊当中。之前我在生小孩的时候，人家就跟我讲说，哎，那个剖腹产比较好。我说为什么？我很怕痛，我真的很怕痛。他说没有，剖腹产比较不会漏尿。我就觉得哦，那我要剖腹产，剖腹产也漏尿啊，哪有不漏尿的道理？而且你这么年轻，对，而且我跟你讲，因为我第一胎的时候其实就很惨。就是要生小孩之前啊，我几乎1个小时起来上一次厕所，超惨的。剖腹产跟自然产比较起来，剖腹产的几率会比自然产少一点，这是整个统计上面。可是怀孕的时候，本身你还没生之前，宝宝比较大，然后那女生都是属于比较瘦瘦的，她的骨盆腔体的肌肉跟肌肉韧带，它可能不是那么强壮，她没有办法承受那么重的宝宝，她就出现漏尿了。现在统计台湾至少200万人，包括年轻的女生都有漏尿的困扰。那为什么你会想象我们的膀胱在这边，它是一袋装水的东西，那什么把那个锁住？就是靠我们的尿道。男生的尿道很长，女生尿道只有4公分。所以这个4公分，只要你稍微一没力，它可能就会漏出来。就好像以前买一包冬瓜茶，你没有弄好就飙出来。你一个冬瓜茶情何以堪啊！只有喝冬瓜茶。哎，可是我有一点疑问如果男生尿道比较长，照理来说男生应该要比较可以憋尿啊。对。可为什么每次我老公都要跟我抢厕所，他一副就比我还要急的样子？应该有一点年纪，社会性的。我觉得下一集是讲比较好。我本来想的是，因为他是不是比较短？不好说啦，这个问题。我再解释一下它事实上分成主要分2种啦那一种叫做应力型的尿失禁，叫应力型，应就应用的应力量的力，就是我们负压太大，只要我稍微笑一下、跳一下，甚至有些严重的，我只要走路，真的是有些人不敢走路一走路他就漏尿。我就讲说负压变成对，那个叫很严重，叫应力型的尿失禁。那一种叫做急迫型的，在远远的地方都还好，就是快要到达厕所，快要脱下裤子那一瞬间就漏出来了。这叫做来不及。对，这个叫急迫型的。那这种每一种的成因不一样。那为什么一个我讲女生的尿道口比较尿道比较短一点，还有那个我们讲说，因为生产造成那个橡皮筋松掉。那另外还有一些荷尔蒙的关系啊，还有很多其实肥胖也是。还有女生很多喜欢吃的东西比较有利尿的一些效果，像很多柑橘类的酸酸的很多柑橘类的食物，其实男生不喜欢，可女生喜欢，这种都会造成一些利尿。而且我们又喜欢喝薏仁水、什么红豆水的，对呀，我还有柑橘茶。没错。我现在等一下会不会就一直想跑厕所？我门诊看到，其实这大部分都是老太太，真的比较多了，因为多产。我曾经就碰过一个
女儿带着妈妈来，哦，那个非常尴尬，他形容真的非常尴尬。他说那一年就是农历年，那他们全家去日月潭玩，然后他们从台北光是开车，那妈妈就是很痛苦，他们最怕这种坐那个长途的，然后又塞车，而且还每一个那个休息站一定都要停。那最恐怖的是到要坐那个缆车啊，他排队过程就上了2次厕所然后到了要上去之前，他就已经来不及就上，就在这过程当中。你知道吗？就在那个缆车里面，他想上厕所，问题是没有厕所，而且那个里面还有其他乘客跟人家共乘，他就不小心就非常尴尬，所以可是他女儿会觉得很奇怪，妈妈怎么会这样子？已经排队已经上了2次，又什么一直上，好像水一直流出来。那后来就带我门诊，是不是肾脏坏掉的？后来检查，事实上是因为妈妈生了7个小孩，然后多产妇嘛，然后子宫脱垂已经脱到那个，后来是转到妇产科去做了一些悬吊修补手术，就改善了。如果是比较多产的，其实除了漏尿会喷出来之外，还有其他东西可能一并喷出来。之前呢，最经典的一个案例就是有一个大妈，然后就在跳广场舞，跳的正兴奋的时候，突然间觉得，哎，裤底怎么一阵湿？一阵湿的同时想说，糟了，是不是漏尿？因为她之前就已经蛮常漏尿，她觉得这次好像感觉有点不大一样，赶快跑去那个公园里面的洗手间，然后想说处理一下，一处理就不得了。怎么会掉了一个像肿瘤的东西跑出来？可是它一半在连在里面，他就想说还有一半在里面。对，然后他想说完蛋了，我是不是得了恶性肿瘤？结果医生一看就说，就是刚才洪医师讲，他掉出来是他的子宫可怕，整个子宫滑出来。对，就是因为它已经很松了，所以它其实不只会尿会喷出来，当它比较用力的跳或干嘛的时候，它真的就顺着那个产道就掉出来。妈哟，这真的很惨呢。那它到底要缝回去，还是要直接切掉？应该是可以直接开刀拿掉的。但是整个都脱垂，我们会选择整个就是拆除了。对呀，因为它都已经整个滑出来了，你还想要怎么样？再把它塞回去？而且她已经大妈，她没有要再生小孩，其实就可以不用要留那个子宫啦。我跟你讲，会分程度啦。如果它只是轻微脱垂，我们可能做悬吊术；但是整个子宫都脱垂，我们会选择整个子宫摘除。这种发生率有很高吗？就是曾经生产过的，对，或者是曾经生过，都有可能都会这样。不要约我跳广场舞。没有了，我们现在开始讲话要轻声细语，太激烈了，不要笑太大力。很容易便秘的女生，她常常很用力在大便的时候，她也会让她子宫慢慢我完了，我也是哎，怎么办？很不顺哎，有点录不下去，心情不是很难过，感觉有点沉重。大家先不要紧张，我个人呢是觉得，像我们刚刚不是还讲到说，就是半夜会起来上厕所这件事情吗？我个人就是真的第一胎的时候，就是假设我12点睡好，早上8点要起来，我每1个小时就在看。天是黑的，天变紫色，紫色变橘红色，橘红色变有点亮，然后怎样怎样。那一阵子我就很天真，因为每个小时起来上厕所真的太累，晚上根本睡不好，睡眠一直中断。我就自己想说，那我自己缩减好，一个小时起来上一次，这样会上到7次嘛？那不如我就看能不能就是2个小时1次之类的，就是稍微憋一下，想要练一下，是不是？对，我想说缩一下应该 OK 吧。但我那时候其实肚子已经很大，大概8、9个月，很大。对，我也是后期。然后我都一直睡在沙发上，因为沙发有那个这种靠边，所以才比较不会不舒服。结果呢，我就开始憋尿。憋一憋，有一天我去洗头的时候，全身发冷，然后他们不是会给我们盖毯子嘛？对。然后我就说，可以再给我1条吗？我盖到上面2条，下面1条还在发抖，胃刮了。然后我就想说，我说你们冷气怎么接那么？他说没有，我们今天没有开冷气，因为那时候快过年了，已经天是凉的。然后我就很冷，我说我真的很不舒服。就他们一拿温度计帮我量，我发烧了。我吓到，我想说我怎么会发烧啊？然后我就赶快，因为想说不敢乱挂别的诊，就回妇产科去，就妇产科一看就你这是急性肾脏炎，已经晚来一点真的会很危险。他说你是不是有憋尿？因为他一敲我这边我就很痛，我说真的很痛。他说你这真的是憋尿造成的。我说可是因为我真的频尿太不舒服，晚上每个晚上都没有睡好过，然后就生第1胎特别明显，然后第2胎的时候还好，第3胎也是好一些，但1个晚上也是要起来大概4次。所以我觉得其实多产。我3胎算多产吧，是多产了妈妈算蛮厉害的，不能憋尿，不然我觉得对，所以有
有时候女生常常会觉得说，啊，我这样要一直跟人家讲说我要上厕所，很不好意思，大家就一直忍，是不是？其实有可能造成我们无法想象的后果。对，我先来解释一下频尿跟漏尿哈，漏尿叫尿失禁嘛哈，频尿叫做排尿的次数过多哈，其实是两个是不一样，只是频尿的人很容易合并漏尿，漏尿的很容易频尿。我们所谓频尿到底有上多少次才叫频尿？对啊，我也好想知道。白天如果超过8次，好，或晚上入睡那一次不算，然后起床那一次不算，中间起来超过1次，这个叫做频尿。那我不是频尿，大概2、3次。但是不是频尿就是一定疾病，有时候真的是水比较多，天气比较冷啊，你喝了咖啡啊，这些都有可能。要小心的是，我们讲说，其实像孕妇很容易又频尿又尿失禁，因为她肚子大嘛，然后那个压迫到，所以他们会很就不想喝水，可是就变成说水分不足，水分不足就会很容易产生泌尿道感染。那泌尿道感染刚开始我刚讲说小便漏尿出来之后，大家有没有想刚上出来小便会不会很臭？其实不会很臭，可是你看那个尿垢有没有？我们要是我们的马桶没有清洁好，经过1个小时，你去那黄黄的，或者说你有滴出来滴在你的裤子，你1个小时之后你去闻看看。就很臭，为什么？因为被细菌给发酵了，就会产生很多的那些阿莫尼亚，那个就会非常臭。那这些细菌，你会发现女生如果你比如说你漏尿，然后你裤子没有清洗，它就会逆行性感染，细菌就经过你那个4公分的尿道到膀胱，然后往上到输尿管到急性肾盂肾炎。所以真的是不要怕那个频尿，还是孕妇一定要多喝水，要多喝水。所以其实心怡上次那个肾脏发炎的状况是很危险，很危险。是，对。但是你知道吗？就是你怀孕的时候频尿还有理由嘛，因为就是肚子越来越大。但是如果你不是怀孕，你突然间开始慢慢觉得你变得频尿了起来，那真的就是要注意是不是有一些问题的征兆。有时候感染的时候也会变得很频尿。可还有另外一个状况，之前有一个女生，她就觉得很奇怪，就说她以前没有这么状况，可是好像渐渐是因为年龄大了还是怎么样，她渐渐的有时候就是越来越常想上厕所，甚至她说最严重，她真的去找医生的时候，她是几乎每20分钟不到半个钟头，她就要去上一次厕所。然后她跟医生讲的时候，讲到快要哭，她说我真的觉得很烦，无时无刻都在找厕所。对，她说我几乎无时无刻都是在找厕所的状态当中。然后后来医生一检查，因为就发现，他说幸好你有来，原来他其实并不是感染症，他也不是什么产后的什么，他其实是有一颗肌瘤越长越大，然后肌瘤呢位置可能比较前面，刚刚好会压到他的这个整个泌尿道的中某个部分，所以一开始就刺激他，所以你会一直有产生尿意。他说幸好你来得早，因为之前有一个女生，她真的是她那个肌瘤已经大到压到整个她肾脏是水肿，因为你知道她如果压迫太严重，她那个水是下不去的，对，所以她去的时候，她有一颗肾脏几乎是失去功能。所以我们刚刚讲说，医生刚刚讲说，如果是晚上上厕所起来1次就超过1次，就算是频尿。那还有一种情况是，如果是就尿床呢？对，医生我都没有起来，但我直接尿床了，就起来尿了，对，没有压力，那也不行吧？压力多大？因为后来就是真的，就是像你讲的，我们就习惯不憋尿了，所以就要常常清空，找厕所清空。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压力很大。我有一次真的是做梦到我一直找厕所，然后我好想尿尿，我好想尿尿，终于找到了，我终于找到了，然后我就解放了，然后没想到湿了，对，真的我的床是湿的。来了，然后我自己有点傻眼，因为通常这种梦其实常常梦，但是我们其实自己都锁得住，对，自己其实心情会想说，我是想尿尿的，吓到是锁不住那一刻。对，我是觉得我怎么可能尿出来？就是上一次的记忆应该是小朋友的时候了，我怎么可能现在小时候尿床的记忆？对，小时候怎么会这样？然后我就因为是半夜，所以我就赶快去拿一条我们家干的浴巾就铺在我已经就是湿的床上，对，然后睡到早起的时候，可能有点渗到我老公。你是多少量了？老公越睡越冷，小时候什么东西那么潮湿啊？老公就梦到说，我好像进入了游泳池。我跟你讲，我那次真的是尿床，因为我是整件内裤真的都湿了，所以我是要起来擦干换内裤的。然后我老公起来就说奇怪，这边怎么垫一个？我老公就说你月经突然来哦，然后就跟我老公说不是，我竟然做梦梦到我上厕所，可是我真的尿尿了。然后我老公竟然没有理解我的这种感觉，他就是嫌弃的眼神，他就是看着我说哟，你3岁哦，怎么跟女儿一样？那如果是我就嫁祸给我家
的狗之类的，狗狗都跟你们一起睡觉，不要下去好用的。对，好，那我们要来讨论一下，就说你看，其实我们如果站在一个女性啊，站在一个妈妈的角度来看自己的身体，现在有了这些状况，老实讲起来，自己都会觉得说要走过那个心理的障碍，其实我觉得是有一个难关要过的，所以大家有什么方法去对抗这样子的状况呢？我刚不是说，其实我自己就有垫护垫的习惯嘛，但那一次漏尿之后，就让我觉得，好像应该有比护垫更能够吸水的东西吧。我就在网络上开始找，我就找到了这些，就是专门做那个。我以为这是卫生棉呢。对，它不是卫生棉，它就是专门漏尿垫。真的真的假的？对，而且它有写漏尿垫吗？有，而且你看它真的就长得很像卫生棉，但是它上面还有写这个包装放在那边120cc， 就是如果多量的话，就是老奶奶可能真的憋不住了，就可以用120。然后如果你中量型的，就是50cc 的，对。然后还有就是微量型，大概20cc，对，就是一点点，真的只有一点点防护的话。可是你看女生如果垫着，她也不会觉得说好像有一点尴尬。所以你现在拿的这个是卫生棉，对，这是一般卫生棉。卫生棉跟漏尿垫它有写漏，我们要比较一下，要打开看打开看吗？这个是卫生棉，对，还有翅膀的。对，我打开一个跟它差不多大50cc 来看一下好了。对，它没有翅膀，然后但是它比较厚，大家发现吗？这比较薄，这比较厚，所以你看它的吸水量真的就可以比较多。但是还是建议就是湿了要换来，因为夏红医师讲，如果真的回渗到那个膀胱或者是哪里的话，会感染就不好了。对，你就把它当做夜用，然后缩小版的感觉。对，所以如果真的有漏尿困扰的话，其实可以去找这种。可是你今天不讲，我真的不知道有漏尿垫的，因为它那个包装整个看起来就跟卫生棉一样。所以我觉得它，因为它看起来像卫生棉，就不会让女生有觉得好像这件事情是难以启齿、尴尬这样。对，好贴心哦。现在除了有这之外，其实好像也有一些妇产科的手术，医美可以做，对不对？我之前有那个医美要找我经纪人说要不要合作，可以让我自己选哪些项目。对，那我就说有没有那种比较不会漏尿，我可以打那种雷射的，然后他就让我去合作去试试看这样子，然后我就去做了，还蛮有感的。可是因为他那是合作的，所以他只合作我一次啊，这样合作没诚意耶。对，但是他就说哦不好意思，因为这真的比较贵，然后你真的去看那个报价，哇，说真的，连我都有点这个钱有点花不下去，大概在什么几万、上万、几万块啦，3堂上万呢。可是我觉得如果可以让你拯救你的人生，然后把你的生活拉回正轨，它那个是保养型的，就是你要持续的花这几万一直去做，一年要打个1次之类这样子的。对呀，但是后来其实我太贵了，怎么办？我后来就是觉得你持续嘛，我第一个就是做非常简单的凯格尔运动，就是你上厕所的时候突然缩起来，尿尿的时候突然一缩一放一缩，这就是凯格尔，一缩一放一缩一放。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可能就是很简单的类似深蹲的运动，你就是自己常常没事这样蹲下起来就蹲得这么快，你有来得及夹吗？起来夹，最主要是起来的时候夹紧啊。那你可以慢慢蹲啊，蹲的时候都很放松，起来夹紧这样子，对，你就慢慢，然后起来就把这边缩紧。所以一天要做多少次？就想到你就可以做啊，没事。那你觉得常常做有用吗？一开始的时候，你缩紧的时候缩不紧，你的尿还是一直在尿哦。但你训练个几次之后，甚至1个礼拜、1个月之后，你会发觉你一缩的时候，尿就可以缩紧。你一讲完，我好想去试，我现在可以去尿，这个非常有感觉的。那你有听过，就是有一个朋友，就是说他每次就是漏尿这件事情非常的困扰他。那所以他本来是想用这个垫子，可是他又想要自己训练，所以每次他有发现一招，就是很厉害的，只要是他一想漏尿的时候，就给他站起来这样。夹紧，就是夹起来。但这样不是全世界都知道你现在在忍什么？没有啊，他可以站起来，然后假装拿东西。哎呀，你东西又掉了。对，赶快自己想把扯铃拿起来，还可以交换腿。搞得很忙，就是要有办法嘛。那郭医师可以教我们，就是比较正确的这个凯格尔运动，我们平常可以怎么样的练习？凯格尔运动就是类似憋尿的动作跟缩肛，可是有很多人都做错了。那一般我们要教导他怎么样做正确啊，就是像我们洗手的时候，我们可以2只手洗干净，放在我们的阴道，然后另外1只手是放小腹。那放进去之后，你再做正确的凯格尔运动，类似憋尿跟缩肛，可是不是真的叫你小便的时候
边练，它是平常的时候就练。那你那个动作的时候，你会觉得你那2只手是被阴道含住的，对。但是另外一只手的放小腹是放松的，所以有些人他事实上是练到小腹运动，一直在练小腹，他阴道里面是松的，那就是错误的凯格力。好，那我们要来讨论第2个，就是让熟女们觉得头很大、很困扰的这个问题呢，就是有志男生。意思就是说呢，其实有很多人志不得伸，志不得伸，因为常常像我也是啦，就是如果早上有事啊，或者这几天比较忙啊，我就真的好几天都没办法上，然后尤其是比如说出国，你可能也是好几天。对，我超级容易水土不服的，我可以在国外18天没上厕所。你真的好知道有多可怕。对。对啊，所以像你们就已经有这么严重的问题了，这个问题你们也有，感觉很辛苦。其实老实说，我现在漏尿情况好很多，几乎很少了。然后大笑也都没有 hold 住。但是有一件事情让我真的觉得就是有一点担心，就是大概是前3年的时候，我发现自己就是便秘的上厕所的时候啊，便便习惯有点改变，就是突然便便变得很细。然后我就想说，因为几年前，大概2015、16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朋友很年轻，32岁大肠癌去世，女生。然后那个时候我也才大概28、29之类。然后他那个时候就有跟我们讲，我们就问他说：“那你有什么习惯、生活习惯，或者是？”怎么发现的？什么改变？对，他就讲说他就是很明显的觉得怎么便便变细了，然后讲说他就是便便习惯也改变了，本来那个时候都会上厕所，后来都不上，然后就反正就是讲说跟你完全就是颠覆了你自己的，自己有可能对，然后我就想说啊，是呀。我常常以前我都是到睡觉前上厕所，然后可以上得很干净。现在我可能白天要上一次，就是会有点腹泻的感觉，晚上再上一次。上到我老公觉得说，你怎么一天要上那么多次厕所啊？对。然后包括小便嘛，然后我就觉得我好像自己真的生病，我就很害怕。就去年年底，大概11月的时候，我就去做体检，然后吸那个呼吸的时候，睡眠呼吸的时候，我还说拜托你们一定要好好仔细的检查，我就睡着了。然后我说我真的觉得我的便秘习惯改变了，请你们帮我仔细检查，我真的就睡着。就后来醒来之后，还可以讲那么多话，对他们就笑着跟我讲说，对啊，我每次数到2就睡了。他就说，因为我那时候其实有点恐慌，所以我一定要逼我自己讲话，不然我会很恐慌、很紧张。他说，朱浩姐，其实你的胃跟你的肠非常的健康，没有任何息肉破洞什么之类，我就很开心。我就说真的假的？他说那你有痔疮，所以你觉得你不舒服那个地方应该是痔疮造成的，所以等于是你挤出来的时候洞口缩小了。对，他说才会这样。你不是剖腹吗？我一直以为剖腹就不会有什么痔疮什么。没有，剖腹的疾病我都有，包括粘连什么的。那剖腹到底有什么好处啊？可是我剖腹我没有啊，我都没这些问题。对我只是比较特例，我也有，因为我觉得那个痔疮是上厕所的习惯问题。我们个性很急的人，想很快的把它上完，就会很大力的用力。对，然后尤其是又在怀孕的时候，那时候都会便秘，没错。然后每次都要上很久，你就想很快的想要大力的赶快把它解决出来。可是这样一直挤，最后真的就是会有痔疮产生。对，我也是，我也都没有什么便秘的困扰，但是我就是在怀孕的时候，而且怀孕的时候又在补铁，然后医生那时候补铁补钙，铁剂很容易，铁剂跟钙，哇，一补下去真的。哇，不上厕所，便便就是不锈钢啊。对，然后再加上很硬哦，然后就上不出来，然后很大一坨。那医生帮你补铁剂的时候，没告诉你说要多补充其他的？对，可是你那就没有办法，因为你那时候为了要生产嘛，然后给胎儿那个营养嘛。然后后来我生产完之后也很惨，因为我第一胎是我2胎自然产，第一胎很难生，用力用了20个小时，20个小时，好辛苦的妈妈。对啊，等到我公婆整个全部都回家了，都等了好几轮，我都没有出来。生的时候在叫我。对，然后就是生很久，因为生太久，我才造成我就人生第一次就是造成痔疮。然后你知道，本来你自然产生完，医生你的那个整个脏器不是你怀孕的时候本来就是要归位，生完要归位嘛。然后医生就会说，那你要试着去排便。对。然后刚生产完，然后我的那个痔疮刚生完就是一颗乒乓球这么大。乒乓球，那你不是就不能坐了吗？完全不能坐，也不能躺。而且那时候因为我从来没有痔疮过，我一直以为是我的会阴缝线很痛。然后医生一看，医生就说：“哇，你那是痔疮在痛，你会阴已经没什么，根本都不红啦，已经没什么问题，你是痔疮很大。”
那我才知道我不能坐不能躺，是后面那么大一颗。那后来要怎么办？然后医生就说，哎，你这个算小的，没有关系。他说有产妇比你更大，所以你们有没有觉得妈妈很辛苦？我不敢想象比我更大的产妇。对，不是，我觉得医生这个比较。有一点没有，可是是这样的，因为它是一颗乒乓球，原来是一串葡萄哦，还有好多颗的，因为我都有听过。而且你们知道那个会阴哦，你可能3天5天早就不痛了。我的痔疮哦，一直到坐月子完1个多月1-2个月，它才慢慢消掉。而且你在上在那边很久，那个月子餐有时候也蛮上火，它会让你的痔疮更难好。你喝那些汤，然后那些上火的，它又会发，它一发你就会痛哦，然后你就不能做，而且你还要喂奶，还要什么，你都完全不能做。我后来那个，我觉得比较幸运是我那个后来就是因为我可能是因为后天生产的关系，它慢慢缩小，大概2-3个月之后，它缩小到其实我可以自己往里面塞回去。然后我的医生跟我讲说，他只要能塞，你就一定要塞在里面，你要让它缩小，就塞在里面，它就不会再发的这么大这样子。那所以我只要自己有些有感觉啊，或者是有时候压力大、熬夜啊。或是上厕所上的真的比较用力，你又觉得你的痔疮快要跑出来的时候，我就会擦那个痔疮的药膏。那就是我自己在房间这样擦一擦的时候，我老公又进来了，然后我老公就这样。又有，他就赶快出去，没有同理心哦。对，就是很不好意思啊。但是我现在自己也是知道大概什么情况，火气大啦、熬夜啦，然后大便稍微硬一点啊，我就知道自己快发作。哦，你刚刚讲这一切我都历历在目。我也是生小孩的时候，才是我人生买第一个甜甜圈，就是坐垫甜甜圈，就是在生完小孩的时候，后来那甜甜圈我女儿都还会拿在脸上说妈咪。然后那时候说，这是妈妈在做的，不要这样，就有点拍死。但是就是讲真的，痔疮这件事情，但我觉得刚刚听了，除了生产之外，应该还是有别的原因都一起会造成这个状况嘛。女生如果是怀孕之前，她就本身有痔疮或是容易便秘，她怀孕受了女性的那个黄体素，因为黄体素怀孕，它黄体素会比较丰富，要去保护子宫，让它放松。它同样也会让我们的肠子比较放松，所以她如果青菜水果吃的不够的时候，她的便秘就会更严重，然后她的痔疮也会更严重。像我临床上面就有一个孕妇，到后期比较大的时候，大概就是一个乒乓球了。然后真的是，她还没有生之前就已经有一个乒乓球，然后她已经推不回去了。推不回去的时候，她去看直肠外科医师，她说她做也是会痛，但是一般就是医生她在怀孕的时候通常都不太喜欢动刀。她说，哎，好像还没有流血，那你就回去再看看。所以她开始那个痔疮就会痛，然后影响睡眠。后来她就是开始破皮了，破到已经流血不止，有点贫血，所以直肠外科医师就在她怀孕的时候帮她手术冻掉，不然她可能也会造成一些早产的迹象。所以重点是，除了说刚才怀孕是让痔疮恶化的风险因子之外啊，还有一些生活习惯。其实女生们如果有这个问题，也要特别的留意，避开这些习惯。第一，很多人认为说久坐或者每次去坐马桶都坐很久那种风险高之外，其实久站有时候也会。就像你久站的人会静脉曲张，所以你久站那里的静脉也会曲张，所以它也会是痔疮的风险。久站也会，站很久的也是会。如果你是那个体质，因为你就是等于你的整个它是往下坠的。之前有一个他是那种就在科技厂上班，然后他上班的地方是那种无尘室，你知道吗？所以除了要站很久之外啊，因为他们要穿那个防尘衣啊，就会觉得说一直穿脱都很麻烦，尽量水也喝得少，然后习惯可能他在饮食的时候水喝得少，没有什么动都站着之外，他蔬菜可能也吃的不多，就这么多年下来，他有一天就发现，哎，他上厕所的时候为什么好像有一点点血？然后他就想说，哎，会不会是大肠癌？我觉得台湾民众有时候就是紧张的就会很紧张，他就赶快趁空哦，一有放假就去检查，说医生我怀疑我有大肠癌，就医生帮他一检查就说一样是不好意思，其实你的肠道没有问题，你没有大肠癌，可是事实上你有3个内痔。他就说有可能那些带着血丝的便便是因为他刚好经过那里的时候划破了它，所以就有带着血丝的便便，所以还 OK。但是他说你不要以为说久站没问题，他说像久站的人以及你需要负压用力的人也要特别小心。他有一个患者是那个 SPA 按摩师，然后说他最尴尬的时候是因为 SPA 按摩师其实你在舒服，按摩师要用力嘛，他就一用力的时候，他的那个肛门就会凸一球起来。对，因为负压也用力，所以需要用力，需要久站，需要久坐，都必要特别小心。你在饮食中可能要稍微帮自己加一点蔬菜，加一点什么。可是我听到这里，我就觉得有点奇怪，因为可能有很多人会搞不清楚，说自己到底是不是痔疮啊？因为比如说，如果破皮有一点点流血。
血，就上厕所有点流血，那不是大家有时候常常都会有这种状况吗？或者是有时候会不会自己根本不知道自己是有痔疮呢？又甚至像苏英姐刚刚讲的是内痔，谁会知道自己里面有内痔？其实什么叫痔疮哈？我们坐在这里，你有没有想过有一天你也会漏大便？那是什么东西把大便锁在你的大肠，你才可以想要上的时候才上出来？括约肌。对，其实，在我们的那个大肠最后那叫乙状结肠、直肠之后要出来的出口处，它就有一个结构，那个叫一个肛门的一个小漏垫，那里面有我们讲的一些括约肌、有血管、有结缔组织，让它缩得很紧。对，你该放的时候就放，该收。可是我们有可能经过几个，比如说我们一些负压过大，其实比如说女生很容易穿那个什么塑身衣，塑身衣不是把负压把它压得很紧吗？它会逆流性食道炎，也会造成痔疮。我就解释哈，我们买气球，有时候你的小孩会请你吹气球，一颗气球从来没吹过是很难吹，你要很用力。可是被吹过之后的气球就很松掉了，就很好。其实我们的静脉血管也是如此。如果说你长期便秘、长期负压大，它就把它鼓出来。那鼓出来之后哈，它就会造成那个它内痔外痔是根据我们那个肛门直肠那边有一个叫齿状线的上面或下面去位置去分。那这个你们可能会搞得很不清，我大概就解释。如果你们看得到的原则，大概就是外痔哈。那可是它可以分成4级哈。第1级就是说，可能有一点点屁股痒痒的，尤其在大便坐久了之后，那擦屁股的时候有一点点血。可是你仔细端详自己的肛门，如果看不到，你可以用手机拍一下自己的肛门，还是很漂漂亮亮的。那个叫做第1级，漂漂亮亮，就是说它外表看不出来，可是你擦的时候为什么会有点稍稍痒痒的感觉，而且还有一点出血，叫第1级。那第2级就是说我在用力便，尤其是坐久一点，超过5分钟以后，或者比较硬的大便，甚至拉肚子也会有，突然有一坨小肉球跑出来，然后小肉球跑出来，可是你要擦完大便之后用力提肛，它又缩回去了，这个就是到第2级，就是它已经不是它会跑出来一坨球。那到第3级就是那不管能不能跑出来的球有多大小，都是2。对，就是跑出来。那这个就要开刀了吗？第2级事实上就缩得回去，跑出来，缩得回去。所以其实一般这一类的大部分还是擦药膏就可以了，或者说做完清洁，你大便完之后不要用擦的，要用洗的。其实我觉得欧洲很棒，欧洲都有那种洗屁股的，但是台湾人最多就用冲屁股，所以我就觉得要洗才会洗的，不要用温水坐浴这一类哈。那到第3级这种那一坨跑出来。但是你要很用力，像浩儒刚刚讲的，用手指头把它塞回去，塞回去，这叫做已经到第3，你自己用提肛这样缩不回去，那要用手。那到第4级就是说我即使用手用力塞，它还是塞不回去，那就到第4级了。那所以不管到第3级、第4级，其实要找那个大肠直肠外科医师，可以做一点简单的小手，有一些甚至做个门诊手术就可以处理的。那1、2级大概就是改变你的饮食跟排便的习惯，然后多喝水。那如果很干的话，其实我建议大家可以多喝点好的油脂啦。其实我们喝一些橄榄油、苦茶油可以润你的大便哈，也是可以帮助。哇，听完都觉得好辛苦哦，所以我们赶快来讨论一下，我们到底要怎么对付这些难搞的痔疮们吧。好哟，我想说怎么对付痔疮，大家各有法宝啦，对不对？因为都是过来人，过来人。对，那浩儒要帮我们介绍的是什么？我介绍的就是其实我们就是生产的女生最常用的，医生都会叫我们要冲会阴坐浴的那时候，那因为这个很便宜，30-50块而已。我现在看到它我都想起来了，是不是？刚刚我们在讨论的时候，我说我好像没有用到这东西。可是这样有生小孩的时候好像都会很好用，可以加温水，然后可以加温水。其实那所以其实肛门啊，跟我们其实会阴那边其实都可以冲。你好，那如果现在你平常就是带着出门，便宜的话就是这样，这很轻啊。小孩不是很容易拿出来说妈咪我要喝水，然后就有点危险嘛。对，就有时候没有忘记带奶瓶也去。不要拿出来。有没有比较优雅一点的？就是不要被人家发现漂亮。有比较高科技一点，它拿起来大家以为是乳液，就不会想说你怎么会阴还在肿这样子。这种就是看起来好像是乳液，但是你带进去厕所，人家没有发现，不会觉得怪怪。但其实这个是那个吸带式的免治马桶，它就好像是免治马桶里面伸出来的这样，所以它上面有这个小喷孔，你一样可以这样。有没有？哇，对，你可以自己压，这跟家里那免治马桶的那个喷水一道，你怎么对得准呢？这样压，其实你也不用对准，因为其实你就是整个，因为其实你就是贵州啊那撸蕊啊那撸起来这样。你不要只对那个点，你可以整片都是。对啊，你要了解你自己呀，不然你就跟医生一样，自己用相机照一下。用相机，不然我还要教你。相机照要记得删哦。对啊，记得删。
真的要记得，要记得不错啦，对就是直接清洗干净，其实就可以降低它发作的几率。对啊。好，那心怡这边呢？我就是告诉大家，其实呢，不外乎就是食疗，我自己是。不用说聊，但就是大家稍微补充一些膳食纤维啊之类的。那其实优格嘛，就是它就是有点益生菌，所以我觉得其实基本上你补充益生菌也可以。但是因为我们很推，就是其实基本上还是要多一点蔬果跟坚果，就有好的油脂跟膳食纤维，还有维他命 C 是很好的。对，所以其实就是很简单的，就是你可以自己自制一个优格，不好排便的时候吃优格真的有帮助哎。有，没错。真的有，我个人是还蛮有效的。对，我觉得我自己也蛮有效的。像我每天早上就是小朋友都会吃。对，而且你看现在是莓果季啊，蓝莓啊、草莓啊，它的维他命 C， 它的营养成分很高。而且现在这种优格好多，很多都是已经是无糖的。对，你可以。那如果你真的觉得太酸，你就加一点蜂蜜也没有关系，因为蜂蜜其实也是蛮润肠的。对，这样组合。我跟你讲，有些蓝莓现在很大颗的也超甜。对，现在是季节正好吃的时候。对，所以其实然后你再随性的撒一些坚果，也是很健康哦。对呀，早上如果来这一碗的话，就可以就是对，基本上解决这么尴尬的问题，很简单。然后它早上其实又有蛋白质，对，然后就是水果类的纤维也都有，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对，好，这个还蛮不错的哦，谢谢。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跟上潮流社会事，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还有时尚这档事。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俗女家务事，赶快来订阅。